全无党费。其实这么多年，我们一件厉害的事都没干成。海的女儿不负众望啊，一开学操心分就变负分了。那我们一样啊，我们一样差。那凑在一起干嘛？跟你们一起去被人笑话。班提龙，你个大骗子！就你还跳舞，就是。就这样结束青春？学跳舞不还是条咸鱼？有点不甘心啊。那华哥28了，还没有算出来。比赛加油！就你们还参加比赛？你这辈子赢过一次吗？难道人生就没有比赢更重要的事情吗？比如输得开心一点。你们一个个的，要不要脸？一起跳舞吧！不管做什么都会被别人笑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还不如直接找个舞台搏一搏。3、4，走啊！我们不可以让你被人欺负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哦，我的人生格言是开开心心、健健康康。我要做一个快乐的人。除了我，谁都不可以泡你。雨水也不行。好好跳，我们。唱完这支舞，我们就毕业了。切，赢了哪里需要说这么多话？才不是说给你听的，那是说给你听的。对，我是他初恋。